他这人太容易满足了，从不考虑别人的感受，只顾自己舒服就行了。我觉得没有必要把日子过得这么累，是他要求太多了。他工作不努力，教育孩子也不上心，反过头来还说我的不是。人活着知足常乐不好吗？我不明白我到底哪里做错了。丈夫说我到底哪儿错了呢？掌声请出这一对，掌声有请。男嘉宾王先生31岁，来自重庆采购，女嘉宾胡女士31岁，来自重庆职员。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困惑哈？哎呦呦，真有那么困惑吗？嫁给他多少年了？5年了。今天谁要来的呀？我要来的。主要是他想和我离婚，但是我不想和他离婚。都要离婚了？对，他平时特别的懒，什么事都不做，就让我一个人做，在家里不帮忙也就算了，然后他还给我当倒忙，把那个衣服啊到处堆的到处都是。但是你结婚前也说好了呀，你说我不用收拾，你知道我做这些也不在行啊。那你结婚的时候也说了呀，不让我出去这么累呀，为什么你让我吃这么累呀？但是我没有叫你出去再干其他的工作，做好本职工作就不就行了吗？我不就是让我们手头宽裕点，难道是我自己愿意去这么累的吗？你少说两句啊，想离婚是吧？还敢顶嘴，您接着说啊。然后我有一次我下班回家，那天正好也下雨嘛，其实我做兼职的时候下班也是做那种商场的一个销售促销嘛，然后那天没带伞，然后叫他来接我，他就是不来，害我回家又感冒，在家里边你不关心我，我在床上躺起想喝一碗热水你都不给我倒，我叫你你都不理我。我哪里不理你嘛？以为是睡着了，我又哪知道你生病了嘛。有一次儿子发烧也是感冒了，39度，我在医院，可是他呢就顾着自己去玩，和朋友约好去旅游。后来不是叫我妈也过来照顾你了吗？那孩子需要爸爸的时候那你在哪里啊？我问您个问题啊。您是真的生气吗？我生气啊。哎呀，所以有些的时候人的这个长相啊，人的这个面容有的时候也挺吃亏的。他是那种笑脸，就是他很气，就我注意观察他，我觉得他不气，像笑笑的说，但是您确实很气是吧？对呀。你发现了吗？就是没有看出来呀。哦，你就觉得他不是真生气是吧？啊，我以为他就是。哎呀，所以这个人你们注意观察他，确实他讲的，我为什么问他是不是真的生气？我听着也没那么气愤，因为他那感觉一直在微笑，你知道吗？刚才您说您还在外面兼职是吧？对，因为我们两个的工作嘛，他一个月只有4000块，我一个月有5000，反正压力都挺大的。儿子上学也要用钱，平均固定开支可能在7000块钱左右。哦。然后所剩就没有多少了嘛，我就凭着想着啊，我周末可以出去多做一做，我也劝他，让他也做一份兼职，可是他就是不愿意。就是您觉得手头相对比较紧是吧？对，特别的紧，我都不能乱花，衣服都不敢怎么买。我觉得也还够啊，也不是揭不开锅吧。我也不是想什么过什么大富大贵的生活呀，我就是想啊，手头没那么紧，能用钱的时候能拿得出来。但是我自己都觉得不少了吧，我觉得还够花呀。够用吗？紧巴巴的。我觉得还能生活吗？啊，还能生活。你们家谁管钱啊？还是他管。你应该把钱交给他管，让他花两个月，过不下去日子他就知道了吗？那花两个月就是我坐月子那一个月，本来我的那个住院费都是另外的钱去交的，然后他就身上给他放了10000多块钱，结果我一坐完月子我就问他，你身上的钱还好多呢？他就跟我说没有啦，用完了呀。我也不知道你钱花在什么地方去了。确实是记不清花在哪里，但是也没有乱用啊。还有什么让您不满意的非要离这个婚？我们之前一直现在就住在我们的一个郊区，然后我们在市中区正好有一套那个20-30平米的房子出租出去的，然后我们现在小孩面临要读小学的问题嘛，正好我们那套房子又是在那个划片区的一个重点小学上，然后我就想孩子把这个户口转到那边去，他反正就是不愿意做。哎，这不是挺好的吗？为啥不干？我觉得离那个市中心的那个学校太远了。那我们自己每天早晨早点出门送送孩子不就可以了呀？太远了吧，你开车一面都要1个多小时，那我们多早就要起来呀？那就搬回去，搬回去。那他房子太小了，又是楼梯房，8楼。那就在附近租一个房子，稍微近一点的，也是一个办法呀。哦，还有钱的问题。对呀。你一天就知道钱钱钱，我这天累吧？累。还有什么让你觉得也受不了的？就是我们的那个房子常年都是租给人家的，然后现在就租金就
只住了600块钱，我们附近不是都涨价了嘛，都涨到1500了。我叫他去跟租客说一下，他就是不愿意。我们不是给租客已经签了合同嘛，还没到期，你还有大半年，这么早给别人说也不好啊。你这到期了，你反而是对人家的不好，对吧？您也给人家一个提前量，人家好去找房子呀。这就是回避矛盾。哎呀，那他平时不挣钱也就算了，还倒花钱也不计算一下。花什么钱？他本来我们手头本来也不宽裕，然后他就跟我商量，叫我们去买一个车位，然后我没有同意嘛。过了几天，他直接都把那个车位的合同摆到我面前了，已经签好了。结果他是找他妈拿的钱。车位多少钱？12万，首付了2万，都是我妈给的，也没有花家里的钱。又是首付是吧？啊，对，首付。那还钱是你妈给还？我们自己还。这个开销又上去了。对呀，我妈在我们不富裕的时候也帮助了我们的呀。那你为什么你自己不去做，不去多挣一点？生活里面你妈经常补贴你们吗？偶尔补贴，就是我们确实很困难的时候补贴个一两次。哦，那你觉得你们确实困难吗？我觉得还好吧。所以您还好的标准是还能活得下去，是这意思吗？对对对。您是没有过高的物质要求的对吧？我觉得您够用就行。您觉得您妻子是一个物质要求很高的女性吗？也不是说物质要求很高，就是说她把自己过得很累。我觉得您这次想跟她离婚是真想离还是吓唬吓唬她？真想离。离婚之后孩子跟谁？跟我。房子呢？房子也是我的。她净身出户就行了是吧？市中区那的房子是她的呀。哦，那您要跟她离婚不是钱更不够用了吗？但是我就是要出去做兼职才可以，家里才开这个过来呀，然后只有不停地去做呀，那他肯定要他帮忙的呀。哦，所以您的意思是说我既主外也主内，对吧？对。我与其这样带着你个拖累，不如我自己带着儿子还好一点，是这意思吗？对呀。哼，看来不是钱的问题。他跟你提离婚的时候，你的第一感觉和反应是什么呢？我觉得没有什么大问题啊。对他还有感情吗？这么多年，感情可能还是有的。就是其实还是对他有感情，只是有点恨他。对吧？对，恨铁不成钢。让老师们给你出出主意，要是找到主意，还一定要离吗？现在想想吧。我再想想。来来来来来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你们今天讨论的问题是在30而立的年纪，到底是该选择安逸的生活，还是应该选择奋斗的生活？男士，肯定是要选择安逸了。但我想问一下啊。你们家其实过得不宽裕啊，挣的也不多，为什么要花12万去买一个车位？因为现在停的车，一是要走很远，二是邻居有时候晚上11、12点都给你打电话去挪车，也很麻烦啊。明白了，就车现在停很远，不愿意大半夜去挪车，怕麻烦，对吧？对的。所以您其实就是一位怕麻烦先生。孩子读书怕麻烦，哎呀，去那个学区房上课，我每天啊，我本来我可以睡到7点半的，我现在6点半就得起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你付了2万块钱首付以后，你每个月只挣4000块钱，你这个还贷款车位的贷款谁来还？那不是还是麻烦他吗？你可以怕麻烦，但是你不能麻烦你妈和你老婆呀。你现在给我的感觉啊，就是躺在那儿，他推你你都不会动，哎呀，翻个身好麻烦。幸福是奋斗出来的，我不是说选择安逸的生活不对，每个人都可以拥有自己的生活态度和选择。那如果你是单身的情况下，你就老哥一个，你说你终南山归隐都没人管你。但是现在你有老婆有孩子有家庭，你要承担起家庭的责任和义务，你不能把所有的担子都压在这位女士身上。未来的保障，子女的教育，家庭的储蓄，现在的开销，哪一个是你思考过的问题？我现在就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好了，爸爸妈妈年纪都大了，如果有个什么生病啊，是很正常的现象，对吧？对。你们拿什么去负担？孩子将来的教育问题，你们拿什么去承受啊？不是说一定要你挣多少钱，我都听明白了，你太太也不是说要大富大贵的那种，就是说我现在在兼职，你能不能也勤快点，咱俩一起往前奔。现在他就跑啊跑啊跑啊跑，
你就在那儿看啊看啊看啊看，你们俩完全不在一个节奏上。你是那种慢节奏的生活，他是被生活所迫高速的运转。你以为他愿意去兼职啊？这个贷款谁来还啊？你也不管，工资4000块钱一交，还是我要精打细算去定家里今天是买菜还是买肉。但是女士呢，其实你也是比较强势的一种表达方式。我听到的最多的一句话是，我要你干什么？我相信这句话在你的内心当中无数次的在警醒着自己，我要你干什么？其实你今天来也不是要真正的跟他离婚，你就想让我们说到说到他。第一，解决他出去干活的事儿；第二，解决你们家孩子上学的事儿。如果非常想用这个学区房的名额，学区房的房租涨上去，就按照你们的市场标准。怕麻烦嘛，不愿意跟人家房客沟通。第二，把现在郊区住的这套房子租出去，两个房子的租金加在一起，在孩子的学区附近可以租一套房子住，对吗？对，就解决了孩子上学的问题，好不好？两个问题解决了，您是不是就不跟他离了？祝你们幸福。哎呀，谢谢左岩老师，这小心你抹的哈。来来来，曲总，你为什么这么懒啊？你为什么？没长大呀、其实你骨子里，刚才川儿也说没有长大，你嘴上还在说你可以不这么累，可能吗？你太自私了，你只想自己的那种感受，连跟租户去说我有可能在半年之后，或者我要在半年之后涨房租的这种正当的需求，你都不敢去说，你胆儿太小了，你胆儿小到你紧紧的敢去折磨一个人，就是你老婆，凭什么呀？你现在基本上是完全缺位，你懒，不去担负起一个男人应该做的事情，没有丈夫的职责，儿子发烧你都不管，没有一个父亲的职责，老婆这么辛苦，你说你可以不这么辛苦，大言不惭，老婆生病你也不管，你像一个男人吗？你就是一个孩子，一个自私的孩子，你在这个家庭里存在完全没有意义，所以我赞成老婆提出的离婚，就这样。好，谢谢曲总。来，严老师，我给你讲个故事啊，一个懒汉的故事。这个懒人呢，从来都衣来伸手，饭来张口，什么都不干，自己的每餐美食都是老婆做好了，端在旁边还得喂。有一天，这个妻子说我要出门了，这我们家这男人怎么办呀？我给他脖子上挂个饼吧，这样他饿的时候能吃一口。过几天，老婆回来了，打开门一看，这男人饿死了，为什么呀？他就懒到只吃他嘴边这口，连把那饼转一下吃都不会。你就快是这个懒人了，你的婚姻就如同这个现状，你自己懒得连那个饼转一转，连婚姻自己多付出一点都不愿意，你迟早会被婚姻淘汰出局。今天真的不是吓唬你，如果不是因为你们来到现场，我认为你还有一丝想要努力，还有一丝进步的空间，我都劝你妻子赶紧跟你拜拜。好，谢谢杨老师。来，涂老师，你觉得你懒吗？觉得还好吧。对，他其实觉得他还好，他根本没有觉得他懒，这不是他的最大的问题。你想赚钱吗？我想赚钱。其实也是想赚的。对。但为什么有些活？
涂老师，老师们，我看方向基本一致嘛，因为离婚就是个手段嘛，是让你变强的手段嘛。你能不能自己提出来，我把这婚姻我先不要了，我变好了，我再倒回头来追你，你有这勇气吗？有。啊？这你也敢哈？这个我刚才算了一下，对吧？一个月2000块钱，一家三口人相当于700块钱一个人的生活费。你这样吧，你以后把这个工资都交了，全都交给老婆，先不离婚，先交4000块钱工资，然后这几个月呢，你每个月就自己把自己的生活的钱挣出来，这你能行吗？可以的。老师们提那方案，你是真可以考虑，那是要下狠手，怕吧？怕。真怕假怕？真怕。真怕今儿就别出来了啊，就真的别出来了，就好好反思一下，行吗？要出来，要出来。你要出来哈、啊。接下来就看他们自己怎么表态了。进入真情60秒。老婆，我是今天确实听老师们的意见之后，确实觉得我以前确实做得不好，对你和孩子确实没有上心。在工作方面，我以后也会努力的，希望你能相信我，我肯定都会改的。所以，我以后让你会感受到我，你让你觉得我是会照顾好，然后也比较关心你，肯定是会做到的呀。那这么多年都过去了，我还能相信吗？不就是做了一些能让我们更好的生活，我做的有错吗？你没有错呀，但是我肯定会在以后改正的，请你相信我，请不要跟我离婚。哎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好，请回。